大家好，打开，我是徐国勇律师，欢迎收看今天的《前进新台湾》。那我们先来看一下，那有关现在漂流木，它继续在发展中，漂流木的疑案现在大查缉。可是我们的毛奎说，关键不是在关有没有在撇责任呢？我们从这里要看，检察官现在已经前往木材行要勘验了。如果检察官要去勘验的话，那勘验的结果会是什么呢？大家都在看，不过大家在想说，当时的这个漂流木到底有没有被调包呢？如果他被调包的话，又是怎么一回事呢？现在最新的讯息是，台北市议员高嘉瑜他说，这些木材的确被调包了，这些木材应该不是台东的，现在的木材行不是，而是七兰山的。那检察官明天要约谈苏仲福这个业者，那整个事实的里面发展，林务局说有20根高级木材，不过内湖分局登记的竟然只有15棵。我们要问，那另外那5棵数量怎么会不一样呢？还有种类怎么又会不一样呢？是不是警方的 SOP 有问题，还是林务局可能栽赃警察局？那这问题就来了。所以检察官明天会查出怎么样一个端倪，大家都在看。我们要问，这里面有没有官商勾结？不过大家看这个，现在专家也出来讲了，他说从那一天内湖分局的这个图里面看得出来，这个绝对不是漂流木。结果林务局遭打脸了。现在全国所有的森林专家，全国所有的教授都出来开始在办案了。大家一看这个，一看就知道这个绝对不是漂流木。所以森林专家都出来办案了，这个案件能不能再瞒下去？是不是公文故意造成重复，所以呢造成的块木来源不明，还是林务局才是最大的三老鼠呢？这当中有没有官商勾结，大家都在问。而这个漂流木引起大家这么大的注意，就是因为柯文哲的一句话，我不是秦二世。所以柯文哲他的民调当相当高，高到75%的时候，现在是不是有人要来打柯文哲的呢？有人说市政顾问开价5000万，瞧什么？要瞧大巨蛋。向远雄开价5000万，要来帮远雄瞧大巨蛋。我们如何解读这一个政治风暴？如果有人还敢跟远雄拿钱，要来让大巨蛋过关的话，那我们要请教一下，那柯文哲又算什么呢？那他就不是柯文哲了。那市政府不是又发了一个公文，他说6月15号以前要大巨蛋完工吗？如果这个公文发下去，有没有可能？竟然还有市政顾问敢要5000万，说要瞧这个大巨蛋，让他6月15号完工，可能吗？所以这里面有什么样的一个政治风暴慢慢在形成呢？我们今天也要特别来告诉大家。不过我们要再看一下大家食安的问题，大家看这个食安问题，日本的核灾区食品竟然闯入台湾了。可是最可恶的是这一句话，政府隐匿了49天才曝光，这里面有没有官员的怠惰，让我们多吃了这些有核安问题的食品呢？所以大家都在看，大家也在问，为什么食药署你要拖5个月？这里面有没有官商勾结？还有这个食品的风暴谁造成的？那可是马政府自己造成的，这样的政府你能信任吗？不过还有保险安定基金标售净值560亿的这个国保跟幸福人寿，现在由国泰人寿得标，政府要付给国泰人寿303亿给这个得标人。金管会表示说，明年新的保险这个保险法上路了以后，会实施立即纠正的这个措施，所以这是最后一次。可是你相信吗？真的会是最后一次吗？我们要问，为什么掏空案变成全民买单？为什么原本是国民党党产的幸福人寿，结果变成了全民在替原来是国民党的党产来买单呢？连行政院都发文给财政部说要重新公开国民党党产的清册。不过我们在问，是不是要骗人呢？从幸福人寿我们看到有没有在骗人？那朱立伦你讲的党产归零是一场空啊？经费的分析锁定我们今天的前进新台湾。介绍来宾之前，我们先看一段漂流木最新的事件发展。事件越演越烈，柯PD时间火冒三丈，一度要怒拔分局长张梦麟，现在又爆发调包争议，演变成一场罗生门。上午陈亭妃炮火猛烈，职工内政部长陈威仁今天把问题丢给检调，把问题丢给业者，政府就没有责任了吗？这些问题3月12号已经跟你讲了，所有的种类
还有所有的数量现在都出了差错，难道在运送的过程监督者包括林务局包括警方都没有责任？院长不要再一推二百五了。林务局确实登载有红块、扁柏等20根高级木材，但内湖分局登记只有15根。陈廷飞质疑，究竟是林务局栽赃警方，还是警方 SOP 有问题？不过听在陈威仁耳里很不舒服，为警政同仁抱委屈。事情当然要查清楚，有错当然要改，但是现在并没有说他有错、啊。就查清楚就好了嘛，我们一定要查清楚、啊、不要再辩解了。来，我们已经让我们的院长再请教一下，委屈了，我们还要再委屈他一次吗？陈廷飞要内政部建立一套 SOP， 不要再让林务局、业者等相关单位互踢皮球。陈威仁也承诺会查个水落石出，不再让警方哑巴吃黄连。三立新闻林文富、白乔英 SNG 小组台北报道。徐老师，你看现在检察官在动喽，检察官要问喽，明天要去问木材行的业者喽，那接下来会有怎么样的发展？我觉得这个动作都太慢了，徐律师。若3月12号高嘉瑜在找的时候，在查的时候。如果那时候检察官就说你把他扣押，如果那时候内湖分局的警察有打电话给检察官，请检察官到现场或请示检察官，其实现在哦，内湖分局不需要派人，听说内湖分局好几个警察现在睡在三义哎，晚上也在那边守那木材哎，台湾现在最重要就是这堆木头哎，那为什么会这样？内湖为什么要派人到苗栗三义去？很简单啊，当时有疏忽。当时就是没有直接查找检察官，现在检察官出来了，其实没有用了。你怎么知道那批木头现在三义木头是内湖的木头？你觉得是吗？被调包了吗？好、哦、啊，检察官现在去看有用吗？你知道这个数目之讲不拢，是昨天林务局出来说是20根，好、哦，其中有12根还是10根这个红块？8根红块，2根扁柏。对。啊，可是当时查是18根啊，有人讲说没有，只有15根哦，都是扁。我的意思说，现在事情是，你现在看到这群木头是内湖那块那些木头吗？那内湖那些木头是他们拿出来那个证件说是台东漂流木，其实现在网络上传什么，那木头不是从台东来的啦，是从新竹来的啦，真的假的？昨天有人说是从宜兰来的啦，对。啊，我的意思是说，啊，你现在检察官去看一群根本不是内湖来的木头，其实有用吗？检察官能查得出什么东西？当时第一个时间点就扣，当时第一个时间点就留在内湖。我们今天哦都不需要讨论这个事，其实有趣耶。昨天呢，你等一下我们会看那个 VC 啊，昨天有教授出来说，那哪是漂流木啊？我觉得那教授是不是科批上升啊，跟科批一样哎，科批当时也是看了说这哪是漂流木，还被骂翻了。而且还讲说警察管漂流木干什么？其实现在发现问题大条了。如果真的警察重放，而且他去换木头，这不只是哦简单的什么林业法啦，林这个珍贵木头的问题而已，这里面有没有欺骗，有没有诈欺在里面？我们看这块木头。这块木头是很平整的，我们看这个树皮，这些树皮啊，这是相当的完整，显然不是漂流木，因为如果漂流木的话，这些树皮会撞的啊，大概不规则，可能会撞烂的，所以有人说这个不是台东来的，也有可能是七兰来的。那如果是七兰山或者新竹来的话，这一个我们看到显然的可能纹路或者它成长的那个速度可能都不一样，所以如果这样子来看的话，哎，嘉瑜，这个我们市议员高嘉瑜踢爆这件事情，所以我要请教一下我们高议员哦，哎，这整个问题，你说这个木头不是台东来的，这第一个，今天的新的发展，对，第二个发展我要请教你，林务局说20根对不对？一开始，对，他的新闻稿嘛，可是警察局说15根，对，那你在现场到底是看到几根？我在现场其实当天看到大概就大概10根左右。大概10根左右，然后内湖分局的工作记录是记载有15根，然后林务局第一时间的说法是说看到2辆卡车有3根红块，然后其他没有说是什么，大概是这样，所以加起来也是10根，结果呢，因为内湖分局到苗栗查扣的是20根，所以林务局后来又出来说啊，没错是20根，他说有8根红块，2根扁柏，然后其他是这个杉树啊，然后阔叶树等等，所以到现在不仅是这个红块的数量有多少都不拢，树木的数量有多少也都不拢。
然后整个这个木材到底到苗栗三义的是不是内湖的这一批，也完全无法查证。所以今天最新的发展是，这些木材可能不是台东的，可能是从七兰山来的。那到底这个是不是漂流木，目前也不清楚。因为呢，其实最近因为林光华县长在新竹，前县长他其实对这整个事情都非常的了解，他也有在关心这个最新的进度。今天早上他也有打电话给我，他就跟我讲说，其实他这几天这样观察下来，他判断说这样子的一个红块是来自于这个七兰山的这个红块。为什么他这么说？因为他说在北部的红块的特色就是说它是偏黄的。那他说台东没有这样子的红块。台东没有这种颜色。对。然后他还说，就是说因为以地缘关系来讲，台东的红块有必要运到内湖来放吗？这是这个县长他给我们的一个 line 哦。他在面讲说，你对着我们的摄影机，他说合法标购的漂流块木哈，都是会有材机可以核对的，而且木头上呢都会有林务局的编号，对，惯用的手法呢，他们就是用合法来掩护非法。看高嘉瑜拍的照片，明显头尾是有撞击痕迹的漂流木很少，但是切割整齐的多，应该是山老鼠盗伐的块木。从内湖出现，应该是新竹的七兰山。从宜兰进出的红块进入三义后呢，被调包或材质成为半成品，是他们一贯的手法。认真的检察官应该可以容易的查查，但是必须要掌握时间。他说在这个县长任内有过几次哦，但是几乎都是事后才发现，因为他们都是集体创作，就是说这后面是有个集团在包庇的行为。因为如果要从台东运到内湖的话，像这种不合法的树木，沿路是有层层的关卡，在高速公路或者省道上，警察看到都会拦截。所以县长说，如果是这样运过来的话，至少有30个关卡，他要怎么去突破呢？这是一个问题。那运到内湖来呢？所以县长的意思是说，不可能是从台东来，绝对是新竹七兰山。所以新竹纵然是新竹七兰山，他是从宜兰过来。对，从宜兰过来，因为宜兰到内湖。那个徐律师知道嘛，是有那个国道可以直接到内湖的，对，是比较地缘关系是比较接近的，所以从内湖，所以这可能是你说从这个颜色看得出来，对，那这个数量你所现在了解的数量又是怎么一回事？数量他们现在就是说到苗栗去查扣的时候说是有20根，那一开始林务局的工作记录在当天3月12号那一天工作记录是写18根，但是到苗栗三义变20根，林务局的说法是说有一些夹杂在里面，他们没有发现。什么那么大的树干一根夹杂在里面没有发现？对，然后太离谱了吧？内湖分局更奇怪了，内湖分局的工作记录当天还有工作记录。他写15根，15根，对，所以现在代表说我们这些警察跟林务局的算术可能都有问题。你现在一讲，我越听越乱了。有20根，对，有18根，有15根，还有一开始的10根，啊，到底是几根呐？这些到底是几根又是一个问题。然后是不是真的是漂流木？其实昨天那个学者台大的教授他也出来讲说，真正的漂流木呢，其实它会有因为经过长时间的这个撞击哦，所以树皮没有办法这么完整。这树皮很完整哦。这树皮蛮完整的，而且你看它上面都还有小草哦。哦，对，就是说小草，它上面还有小草哦，代表说这如果是撞击的话，这些小草怎么可能还在？可是你看它到苗栗三义的这个照片，你做一个比对，这个纹，这个苗栗木材厂那个那些木材跟这个的纹路也不太一样哎，纹路不一样，然后上面你也没看到说颜色也不太一样，会不会是照相机的问题？不然颜色怎么差那么多？那至少会有绿绿的这些草或是皮呀，也看得出来呀，可是完全看不出来，这个就是真的比较像漂流木。为什么呢？因为其实漂流木就是像这样子，经过长期的撞击之后，皮都硬硬，你知道有皮都不见了嘛，然后都会这样子被剥掉，这个就很像，对不对？这两个是不是很像？因为这是漂流木，但是这种的呢，树皮这么完整的就不是漂流木。所以教授说，台大的教授说，尝试就知道这不是漂流木，用尝试哦，不是用知识哦。所以这里很好玩啊。这个国政，这里面林务局有没有问题？有没有官商勾结？林务局怎么会讲出那不一样的数据啊什么出来？这是要想办法让他李芒瓦太柱脱身吗？这有没有什么样的法律问题？我想检察官在明后天可能会积极侦办，但是我要提到一个问题，这里面涉及到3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到底是漂流木还是被砍伐下来的？被漂流木，原始的那种所谓的栎木。被漂流木啊！我今天问了林务局啊，长官，我说到底是怎么一回事？
漂流木的形成要经过哪些过程。哎，我也学到一些知识。其实漂流木在形成之前叫风倒木，风倒木之前叫生立木。什么叫生立木？一枝好好没倒下去，那个叫生立木，就一个树木里面长在那个土壤之上，好好的，很坚实的，这叫生立木。但是变成风倒木，风倒木就是什么？台风吹了倒了，或是什么东西地震，不是台风倒会倒得这么漂亮吗？我解释给你听嘛，或是说什么东西，或是什么经过里面是中空的，那像这种东西里面，它到最后里面会倒下去。但倒下去你要变成漂流木是什么？是隔了一段很长的时间，很长的时间，很可能就跟刚高原讲的那个皮呀、啊，很可能经过风吹日晒。那个就不像那个里面那么是那么漂亮的皮呀、啊，那个树木的皮那么漂亮。因为什么？你可能要碰到什么风倒木要变成漂流木是什么？要隔一段时间里面要变成台风有大水的时候，把它怎么样冲下来？冲下来嘛，冲下来的过程里面一定有两个特色，会撞来撞去。对，所以那个木头的完整性就会有气感啊。第二个，那个皮呀、啊，就可能不是电视讲拍出来怎么样那么样完整。所以到底它是所谓的在生立木就直接被砍下来，给它固乱。还是什么东西？是他们讲的是漂流木，我觉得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几根的问题。如果按照刚高原提到内湖分局讲的是15根呐、啊，那确实我也去调了资料，他们当天里面，你误局的罗东管理处的人当天是讲18根，这18根就是高原提到的，这里面有八根红块，2根台湾扁柏。有3木是3根，阔叶树是5根，这是3月12号。隔了2天，3月14号去看现场的时候，多了2块了。它不叫2根，这是8根加2块。他的解释是说，外面讲20根，他说不是，是18根加2块。那2块给底下大球扣来，对啊，给扯掉两块啊。那这个东西里面会让人家很压抑。当时第一关在整个内湖分局跟所有的罗东管理处跟公务局的大地工程处，你们在点这个数量，还记得叫多少地？刚没看到。再来第三个就是说，这些东西里面应该不会很难呐、啊，因为当天里面都有工作日志啊，有相片啊，有拍照存证啊。这个案子里面，我觉得士林地检应该赶快尽速把它查的水落石出。我想再补充一下，就是说，因为其实林务局第一时间到现场的时候，看到这些树木，第一时间你要先判断说它有没有国有住迹嘛？因为如果是漂流木上面有国有住迹的，照理说也是不能捡拾，对不对？哦，对，你讲到重点。可是呢，他怎么判断呢？我告诉你，这个树都已经在卡车上了，都压在底下了，你有翻起来看吗？没有啊。可是林务局副局长说没有翻起来看，一定没有嘛？没有翻起来看，那你怎么知道住迹有没有被压在底下？你连这个都没有去查。你意思说他们三老组在放的时候会故意把住迹压到下面？对啊，有没有可能？是有可能的啊，有可能。可是你林务局用这么草率的态度，警察局也是，就是说这整件事我最不能接受，就是说。所以林务局问题很大，你的意思是这样子吗？我的意思就是说，不管是林务局或警察局，都一样有同样的责任，说对这个木材的合法性都必须要进行查证跟了解。用我先来讲哈，我请教了植物学专家啊，在玉山山脉以南基本上是红块，黄块是在北部，对，所以台东不会有黄块。除非台湾有那个生态学上大发现，这个台风吹的啊，从那个新竹宜兰吹到台东去啊，所以这莫名其妙。第二个，林务局人，你从外观台大教授一看就知道这不是漂流木，林务局人会辨识不出来吗？就第二点，第三点啊，其实上我有打探到了，三老鼠是怎么做，你知道吗？他先是给抽头来，然后呢，他会把它植入晶片，没听过吧？啊，植入晶片，等一下，这个都会植入晶片，对，三老鼠植的，植入晶片，植的，所以他到时候飘下来要找他容易找得到。而且他们有分地盘的，说这些是谁的那个木头，别人也不能捡哦。他是这样，所以你有你的晶片，我有我的晶片，我们都是三老鼠，对。然后一心抽了，哦，太厉害了，然后放在西床里头，河床上面，等到台风来时不下去吗？林务局人还没去的时候，找到晶片，他就先把它埋到地底下去了。等一下，林务局也知道晶片，帮他埋到地下。不是，他们先带林务局人先到之前，他们先这些三老鼠，这个要讲清楚。对，林务局的人到之前，对，他们先找到自己的晶片的木头，然后埋到地底下去。然后有一些比较没有价值的，或者说一些小的，他就放在上面了。然后林务局不是会标售吗？是，所以一标售出去，没价值的就人们自己去买了嘛，哈。对，那有的林务局会标售。销售出去其实都会有铁牌，就树牌，也就是说，刚刚就是高议员所讲的，
如果你林务局够仔细的话，比对数牌嘛，你有球牌啊，无球牌啊，无球牌啊，你一定是有问题嘛。但他们常常就是利用这样混水摸鱼，就拿一个证明说，哎，我可以去标售，安利的是混过去的，所以数牌也没有，树干大小什么都说不出来。这个就是山老鼠常常在做的一些手法。哎，石秋，听到没有？漂流木有晶片呢，还有你的晶片，我的晶片，我们都是山老鼠分地盘呢。哎，你听过没有啊？坦白讲，高嘉瑜真的给我上了一课。嗯，去年认真的议员，给他鼓，要给他鼓励，绝对要给他鼓掌。我记得去年还不记不得齐柏林的《看见台湾》出来之后，大家看到台湾的山林被保持的。原来是如此之糟糕，而且记得清境农场当时被开发之后，很多的民宿都要被拆除，结果后来政府也无所作为，招待了一些官员呢，跑去看一看首映场之后，雷声大雨点小，现在也没人管山林了。所以这次高嘉瑜算不错，可以把它变成一个叫做《看见山老鼠》高嘉瑜的纪录片，可以跟这个《看见台湾》啊，让我们共同记得这个山。水土的保持的破坏，我这个山老鼠是在内湖看到的。对，那真是离谱。那么久的市议员会不会觉得很奇怪？坦白讲，真的，我这方面我真的要向高嘉瑜多学习。台东的木头会搬到内湖来放，所以我怎么想都想。所以我说这个很像李安导演的《少年》拍的奇幻漂流，他既然能够飘到这里去，是让我那你都匪夷所思。你觉得这问题出在哪里？林务局还是最大问题，还是怎么样？其实我想大家都很清楚，这是一个。结构性的问题，从上到下，从官到商到民意代表，全部和成一堆来搞的，该怎么处理呢？其实我常常想啊，贾伯斯最喜欢引用一个人的一句话，抽象化大师叫做 Picasso。Picasso 怎么说呢？这也是贾伯斯后来成为全世界现在市值最大的公司之一。Picasso 说，好的艺术家就怎么样，去模仿别人；伟大的艺术家就抄袭别人。所以贾伯斯现在所有东西全部都抄人家的，把这个拿来那个拿来用。你今天所有 iPhone 的里面的发明，没有一个是他搞的，都是看别人好的拿来。台湾不用去，坦白讲，你不用发明啊，你只要把现在很多国家的既有的方法拿来抄袭就好了嘛，模仿就好了，就可以阻绝贪污吗？阻绝了，你自己在这里说设计的法律就是有问题的。你今天到美国去看过，美国有多少的森林，不管是在加州北海岸的。红木国家公园，对，其实他们有定期的去做出什么林相的整理嘛，对，那有没有山老鼠？有，因为他们的游戏规则很清楚。另外一个，我跟高嘉瑜都去过的地方叫做挪威，伍佰不是有一首歌叫《挪威的森林》？这样人家会以为我们两个一起去，哦、不，那是你是议会议会团议会去考察啦，议会现在太红了，所以高嘉瑜现在只要听到谁什么，他已经吓个半死，不要传纸条给高嘉瑜啊！哦，四年前的时候去看过，哦，大家都知道挪威的森林最有名嘛，包括伍佰唱的《挪威的森林》，村上春树最有名的小说也是《挪威的森林》，他们也是定期的，因为。挪威也是生产高级木材的，他们也是定期的做林相，也就是因为这样子才阻绝了山老鼠嘛，不然他们还是会有山老鼠的嘛。他们也是定期的，他们的法律很简单嘛，我说你台湾不要自己去闭门造车嘛，就像毕卡索所说的，好的艺术家是什么？是模仿嘛？伟大的艺术家直接抄袭嘛？台湾你干嘛？你就把挪威现成的法律、美国的法律，这些先进国家对这些有珍贵林木的国家，你就抄袭过来，掰掉法律就解决所有问题了。我要问的就是说，在这个问题里面，我们看到什么？看到的可能就是林务局，也许有人在质疑他们是最大的山老鼠，所以庆煌。高宇，我想说，因为其实林务局对这个一定是专家，他一定是最了解的，所以第一时间当警察是相信林务局的判断。那林务局的官员一看到这个，其实心里面就有数了嘛，到底这个东西会不会是从台东来的？如果事后证明说不是台东来的，那为什么林务局的官员会凭那个公文也没有去质疑说这东西不可能是台东来的？所以我们问一下，你看这一颗木材啊，你看这里是有这个纹路，哦，大家看到没有哈？这个纹路如果去比对现在在苗栗的木材找不到有这样纹路的，那表示就是不是这一根嘛，然后就这根就被调包了，就是说如果这个是一个被漂流木，就是说其实林务局也知道嘛，真正的漂流木应该长怎么样，就是说表皮没有那么完整，没有那么漂亮，像这种可能是就算是漂流也是短期漂流，可能漂流个15分钟或20分钟那种漂流木，被漂流，林务局应该也很清楚，所以林务局是不是有什么问题不敢说出来这个事情的真相是什么？嘉瑜，我跟你讲，这个叫什么，你知道吗？这基本上你叫林务局去做这件事，叫做请鬼拿药单啊，因为之前已经很多传言在说林务局自己本身就是最大的山老鼠啊。
然后呢，林务局自己之前就很多传言说，林务局自己的人呢，跟其他的那种三老鼠啊，或其他的甚至大型的业者勾结怎么样？说反正你就是来标有没有？你甚至做完记号的木材，然后我就配合你，然后在特定时间过了之后呢，比如说过了台风之后呢，我就把它放出去给你。那本来就很多这种传言，就像你刚刚看。林务局的人怎么可能会不知道？这么多年来，他们这方面多专业啊！怎么需要一个台大的老师来告诉他说这个东西很有可能不是漂亮木？他根本不需要你去讲嘛。林务局这些人不是台大老师教出来的吗？对啊，我跟你讲，他们搞不好比那台大老师还资深，还更久，因为资深的官员很多嘛。所以他怎么可能会不知道？那如果他知道了，还刻意这样子告诉你说啊，那是漂亮木，然后不去做任何的分析，然后就偏偏就直接这样认定，甚至就像嘉瑜说的，他连查都不去仔细去看，连翻都没有翻起来，连翻都不想去翻，到底里面。这叫什么？你知道吗？这叫心态，根本就是心态可疑，而且居心叵测。这叫做视而不见。没有，林务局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是什么？台东没有贬驳。对，请问你怎么可以发给姓苏的说你有贬驳？等一下，这句话很重要。他没有发给他合法证明。他那个你刚刚讲的那句话，台东没有贬驳，我这就是真的是这样吗？真的，玉山以南真的没有贬驳，因为它的纬度的关系。如果玉山以南没有贬驳，那林务局不是在内湖的时候，不是他们发了个新闻稿？他不是说有什么八根红块，两根扁驳，那这两根扁驳哪里来的？我们今天质疑的第一点就是说，其实我昨天有问林务局副局长说，如果你们看到这样子的红块，你们会不会去标注？会不会是具有价值？因为不是有一个月要先去标示，如果是漂流木，他说他们会标示啊。那我说，那为什么这个是会是没标示的？如果他是没标示，不就是代表他有问题吗？他说过失疏忽没有标到，对，所以一定是这样讲。有可能同时捡到八根红块，两根扁驳都刚好没有标示，没有看到吗？还有刚刚问题来了，台东没有扁驳，如果台东没有扁驳，而在内湖发现的这十几根，不管是20根、18根或15根。里面有两根扁驳，那显然一看就知道这两根扁驳不是台东的。那为什么林务局的人会说这个是台东的漂流木？所以问题都出来了。徐老师怎么来看？问题都在这里啊，你知道吗？大家在讲这事，毛治国我们的院长说什么？关键不是政府啦，是厂商啦。啊，刚才我们讨论了半天说，啊是扁驳，啊是黄块，啊你公文上面写台东，啊林务局就说啊这合法吗？那警察说啊，这合法，赶快不需要通知检察官吗？啊，现在检察官才要查。结果昨天陈威仁在讲什么？哇，警察是对的。我的意思是说，刚才嘉瑜讲很清楚啊，当时有没有把木头吊起来看看有没有牌子，对不对？当时有没有林务局的人仔细查？结果林务局的副局长哦，昨天在友台哦，还这么讲这是漂流木啊，结果被旁边的台大教授说这根本不是漂流木啊。台大教授说用常识来看就知道不是漂流木，听好哦，那个教授特别强调用常识哦。其实，所以这个问题的起源在哪里？就是柯文哲市长看了这些木头说，怎么可能是漂流木？你以为我是秦二世啊？指鹿为马、啊？结果你知道大家都在骂说啊，你不尊重专业，你懂木头吗？现在问题你看越来越清楚。我觉得、哦、中华民国政府尤其最高的行政首长毛治国啊，你要出来讲政府有没有问题。哎、欸、妹妹，这样看起来林务局还真的指鹿为马、欸、明明台东没有贬驳，他说这个公文说漂流木是台东来的，所以让他走了啊，就没有贬驳，就明明不是台东的嘛，那谁指鹿为马？我老实说，单单这一点，林务局他就真的是说不清楚，讲不明白。这第一点哈，因为我真的是请教过植物学专家，他说如果有发现的话，那这是台湾生态学上的大发现了。讲到这么大声哦，所以我就很奇怪，你台东林务局凭什么说这个有扁驳？你如果说从台东山上根本就不会有，这第一点。第二点，那个路什么时候开的、啊？去年十月，对，之前是一公尺多，他说4-5年了嘛，对不对？这漂流木，他一开始说4-5年，后来又说2年前。那不管，好，等一下，那你为什么前言不对后？补充一下，那一条路什么时候开的？去年十月才开，本来是只有一个人可以走1米宽的路，对，1米宽。后来去年十月，区公所违法挪用经费，帮他开了5米宽，长400公尺。所以换句话讲，这些木头要运进去，如果只有1米宽，是两个人扛进去的，可能要绿巨人浩克才有办法，20吨要绿巨人浩克才运得进去，可能吗？一下子4-5年，一下子2年，然后你违法开路，已经那个大地工程处叫你不能开路，你为什么非开不可？你告诉我。内湖区公所，你告诉我为什么？林务局为什么？你该去查树牌，你没有树牌。为什么台东明明不会有扁驳，你会那么大方说啊，就是有扁驳，还发新闻稿？这一切你不觉得太不可思议了吗？嗯、所以嘉瑜这样看起来，以你的看法，这条路，那显然的，
当时这么小，去年十月才能够搬进去的话，那显然这些是最近才搬进去的。我觉得说他们是什么时候搬进去，这个我们不知道，但是很明显就是说三月十一号自由时报先报道了说内湖区公所违法开路这件事情，三月十二号他们急急忙忙要把这批木材运走，因为媒体先报道出来，他们可能怕说这个东西藏在那里人家会知道，因为会有人来看嘛，然后就要把它运走，所以代表这些东西一定是价值不菲。对，那为什么他要连夜，既然警察我们都到了现场，如果他问心无愧，如果这是合法的，为什么又要连夜把它搬走呢？那我觉得毛志国最近的说法更是让人质疑，他说这个关键不是政府，是厂商。最近我觉得我可以感受到强大的社会力在反扑，从这个木材业者，从这个公庙的主委，从这个警察，从山老鼠，从行政院院长，从内政部长，好像都同一阵线，包括林务局，现在他们都是同一阵线哦。因为如果这个事情有问题的话，后面是一串漏洞，大家都有问题，整个共犯结构非常庞大。所以这个漏洞头在哪里，这才是重点。大家看一下，专家说这不是漂流木，可是林务局偏偏要说是漂流木，我们怎么看，用常识看也知道这不是漂流木，所以换句话讲，林务局被打脸。那林务局为什么要掩饰这是漂流木？这才是真正的核心问题。休息一下再回到现场。我们再来看这个图，那这个图很明显的我们看到了，你看非常清楚。那我们不是专家，我们是一般小老百姓，我们都看得懂这个应该不是漂流木，所以呢我们看到了林务局被打脸了。我们来回顾一下，在友台林务局他怎么被打脸呢？完整，但它叫漂流木。树皮就是我刚刚说的，它是经过了有撞击的现象的话，那个是漂流木。杨老师，你觉得副局长的说法你能接受？如果从这一坑来看的话，那一坑是没有经过撞击的。我们看左手边那一坑哈，对，那一坑那皮都好好的，好，所以很明显的，这个如果有漂流的话哈，也是经过非常短暂的漂流，没有经过漂一下而已，哎，没有石头的撞击。如果说我们从这样来看的话是这样子，但是副局长，你还是认为这就是？因为我看到了二十颗的那个的照片，我有看过，所以它是漂流木。而且有的时候啊，那个当时记者也有要求说，我们从照片来辨识。一般我想杨老师教学那么多年，你不可能说从照片来辨识它的一个真伪，那个是具有风险。但是你有去现场看过？我们同仁，我们有两位同仁在现场，就是在三月十二号的当天到现场，他去驻记的，然后他有带出来完整的那个照片，我们看过。但是这个照片哈，我们这个，这个两个议员有在里面，有，这个是里长。里长跟议员在里面，哪个里长嘛哈？所以都这样看的话哈，我们从这个照片看，这个木头应该是没有问题的，是树皮都还在。它要经过像刚刚我们故作说的，经过那个漂流的哈，那种蚂蚁啊，嘿，落差上大啦。这用常识哈，咱一个看着就知影了。教育这样看起来，到底在内湖的那一部分问题真正出在哪里？到了苗栗又出在哪里？其实我们都知道他们惯用的手法，就是一张文件行骗天下，用了几百次都是那张文件，用合法来掩饰非法。那当天我们到现场其实是看到两辆卡车，一个是像这样子加高车斗的，你根本从外观看不出它里面到底载什么这样子的货车，然后另外一个旁边有个小的，好，你可以看到说当时他正在吊这个木材，好，可以看得清楚说这木材呢正在把它吊到这个车斗里面。那这是他旁边就是加高车斗那一辆大车，他把木材呢从这一辆车运再放到里面去。可是看到的是什么呢？在加高车斗里面，我们看到这种就不是漂流木，对不对？可是我们现场其实也有看到类似这样子的。哦，那个就是漂流木。这个是不是就是漂流木？这一看大家都懂了，因为撞的这样烂烂的。那这个是不是漂流木？那个应该也是吧，对不对？对，所以这是嘛？你看那个都撞的这样烂烂的，树皮都这样哈，整个毁损嘛。所以我们一般人也不会指鹿为马嘛，是不是漂流木？我们自己也可以判断嘛。对，林务局是专家也可以判断嘛。所以有漂流木，也有不是漂流木的。那他是不是把不是漂流木的好的木材块木，把它藏在那个加高车斗的里面，然后呢再把这种像是漂流木的烂木材放在上面。所以一旦要稽查的时候就说啊，我这些都是漂流木啊，那人家一看不仔细看，你有能力警察说我检查然后就把你一根一根搬起来看吗？当然不可能，又不是绿巨人浩克，对不对？所以现场
我猜他是把好的木材块木藏在里面，然后把块木把这些漂流木呢放在上面，嗯，用这种方式鱼目混珠，所以蛮混过关。上面那一层可能就是漂流木，对，下面是最好的红块，对，放在里面。哇，那重点是林务局第一时间，难道你没有办法说好好的来稽查说这些木材到底是不是合法？就如同我所说的，他们连翻起来看里面到底有没有标示这样子的动作都没有。现场有吊车，有 crane， 有吊车可以吊起来看，他为什么不吊起来看？还有。重点，刚刚美美讲的重点，台东没有贬驳，这个重点如果的确是如此的话，台东没有贬驳，可是现场有两根贬驳，可是现场的这两根贬驳，他偏偏要说这是台东的漂流木，显然的这个在科学上谎话是不足以采信的，所以我们今天在这里讲的有希望，士林地检署的检察官，我们这一段我相信你们也都在看，要记住这一段要问哦。要问这些木材送木材的人说，请问台东没有贬驳，你在现场有贬驳，你怎么可以说是漂流木呢？要问一下林务局哦，明明这是贬驳，你看得懂为什么台东没有贬驳，你要说是台东的漂流木哦，你有没有在掩饰，有没有在图利，甚至有没有官商勾结的问题，士林地检署记得要问哦。不过从这里徐老师到底看到了什么，士林地检署明天听说要去问那个姓苏的业者，我觉得哦，检察官问之前哦，我觉得林务局要先出来讲清楚，凭什么大家都看觉得不是漂流木？哎，副局长，哎，其实应该副局长应该是仅次于局长吧，所以在电视上说这就是漂流木，这批就是怎样，就是马不是鹿。我觉得说我们的政府官员什么时候已经变成这样，全台湾都在看哦，这个议题哦吵了快五天了，从上个周末一到现在，所有人都在问说这是漂流木吗？啊，结果我们的官员指鹿为马在那边讲，啊，如果不是柯文哲，是郝龙斌，其实这个事情就结束了。所以我们等一下要连线，我们要连线林务局的副局长，要问他一下，昨天他为什么说这是漂流木？我们要请他解释一下。对，而且哈，刚才讲了一个问题要出来讲，啊，到底有没有可能在台东有黄块，在台东有扁柏？我希望林务局出来讲说有啦，因为它是漂流木，你知道吗？就从北部这样飘飘飘飘飘到台东捡起来的。拜托啦，怎么飘？对不对？然后呢，这个一看就是漂流木，为什么？因为它的树皮还是有痕迹啊，对不对？我学生，我为什么要这样讲？我这样讲的意思是说，我们官员哦，现在都在装笨，好装可爱，好觉得都是厂商的错，有公文呐，啊，所有老百姓都清楚说啊，这个公文跟这批木头是不是同样东西？讲不清楚哎。现在检察官要出动，我还是要讲，如果内湖分局第一个时间点就让他留在内湖，徐实我们搞不好现在每天哦，这个木头都可以做现场嘞。今天为什么弄到说三亿木头到底是不是内湖的木头？等一下跟你讲说，哦，没有搞错了，三亿木头不是内湖的木头，所以那一批块木不是。所以我觉得这些事情之导因在哪里，我还是要跟毛院长讲，关键不是厂商啦，厂商能这样搞哦，是因为政府纵容了。哎，这些木头真的是不是台东的吗？可能是玉兰山的吗？当然呢，就是说这些木材是哪里来的哦？我想专家很多，懂木材的人其实在台湾非常的多，懂块木的人，其实他们一看到在电视机前面大家讨论这么久，他们一看到就知道这些官员在糊弄我们嘛。嗯，因为他们知道说，哎，我们可能比较不懂木材，可是懂木材一看就知道，这就是山老鼠惯用的手法。这些木材就是在新竹的七兰山才有可能出现的，然后官员睁眼说瞎话。可是从头到尾我要说的就是说，就内湖分局而言啦，其实今天整个剧情急转直下，就是说柯文哲震怒说要撤换分局长，可是到底分局有没有疏失，有没有过错？其实在整个过程中，第一时间我到现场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案情不单纯，所以我第一时间打给内湖分局长。那我们也知道说，这个分局长其实他平常为人也是不错，我也相信他的操守，所以呢，我就跟他讲说这个案子很复杂，我说我希望你好好办，可能会是大功一件。我还跟他讲是大功一件呢，我说因为这个如果证明他是什么山老鼠，后面有林务局在包庇或者什么什么怎样运过来的话，我说今天不得了，你这个破获的话是大功。嗯，然后呢，所长也到了现场，分局长还交代副分局长也上山来，然后我在现场等他们都来了。一开始这个王朝清这个新善宫的主委说没有合法来源证明，我问他这哪里来有没有证明，他说朋友寄放的已经四五年没有证明。后来呢，远景说要陪他回家去找来源证明，我们在现场等了30分钟，他们回家再回来说没有来源证明，我们在那边待了一个多小时找不到，
都没有来源证明，根本就没有。然后我一离开之后呢，就有了。十五分钟内，忽然就出现了一张公文，这是分局长跟我讲的，说哦，他们就传真了一张公文说，说他们有申请机具去台东捡石，在台风期间，所以我们就让他放行了。准予捡石而已哦。对，只是说。可是他捡到的是这个吗？对，也不知道。一般人也会问啊，说哎，那你这个捡石，那你怎么证明是这个？一般人都会问一下吧。对呀、啊。何况议员都有拜托你们好好办的时候，你们是不是更应该小心谨慎的办呢？嗯。怎么可能林务局、警察局，大家都一副好像。好傻好天真，就对这件事情一点怀疑都没有。他是觉得你高嘉瑜在找麻烦，你当议员在找麻烦。所以可能是我不够大，如果是徐律师，他们就不敢这样子对对。可是如果今天是我，他可能觉得说，因为那主委不是说我给你拿款吗？对啊，他们可能就看过三老鼠啊。他们就觉得说，哎呀，反正我把你当作小朋友啊，你可是台大法律系毕业的。就觉得说我很年轻吧，因为我就觉得说这整件事情对我很不尊重。因为我觉得说我都已经拜托你们好好办，可是你们用这个态度，而且分局长第一时间放他离开，他也没有告诉我说，没有主动跟我讲说，哎，议员，因为他有一个公文怎样怎样，所以合法我们放他离开，他没有，他直到下午三点多，我打电话问分局长，我自己主动打电话，他才告诉我说，哎，已经放他离开了。嗯，晚上八点半才请示检察官亡羊补牢。但是人已经不知道跑去哪里了，木材不知道搬到哪里了。到隔天13号才下苗栗说要去查扣木材，但是他们怎么知道苗栗这批就是内湖这批？我问他说你怎么知道？你有调监视录影器吗？你有沿路去看，所以你追踪到了吗？他说他打电话问这个司机啦，说你们载到哪里？他说载到那里。司机不会骗他吗？对啊，他就相信了啦。哎呀，然后现在就在那里守着那一批啊。警察真的是太。天真，天真好。再来，妹妹怎么来看这么天真的警察，还是这么天真的林务局？说林务局天真，我怎么样都不相信、啊、我最怕的是会不会就像青黄所说的，林务局本身就有最大的三老鼠集团，长久以来在包庇，我们真的不知道、哦、那么三老鼠那个利益实在是太大了，十根红块就千万以上的价值，十根红块上千万。千万以上哇，对不对？哦，所以黄块的价值就更高，扁柏的价值就更高，扁柏价值更高因为它更不容易中空。阿里山神木那个是红块会中空，可是扁柏它不容易中空、哦、我也问过，扁柏会整根可以当栋梁，对对，栋梁，然后家具非常好的家具、哦、所以在这里面我觉得林务局的处理太不符合常情，太不符合专业。第二，我觉得我们的警察当然很辛苦，其实大家可能不知道保七总队他们是有国家森林警察的，他们是可以辨驳辨白的哦，可以辨认的哦，不是完全没有知识的哦，可是完全没有照会。好，那第三点就是说，徐律师您是这个法律名律师，您也知道，我请问一下，办案子常常也是检察官在指挥的吧？当然了、啊，检察官是侦查主体、啊。那我请问一下，这件事情是怎么回事啊？如果有犯罪嫌疑，就要报请检察官侦办啊。可是我们刚刚听到是什么？警察放了以后，哎，多少小时后才跟检察官讲？所以。这个是不是认为说啊，这个高嘉瑜议员的狂改丽娜宾哦不懂，嗯，搞错了，他是台大法律系毕业的。有那个公庙主委不是说，就是说我不懂木材吗？说我们搞乌龙啊，然后那个木材行老板也说，那你懂办案程序啊？说那个都是不值钱的杉木，说一批50万卖，我要不要？这个连办案程序都是不符合的嘛，都是有问题的嘛。怎么来看这一件事情，怎么变成这样子呢？林务局没有问题吗？我觉得都有问题了，都是公务人严重轻忽了。高远已经点出他们本身运作的模式嘛。你说有没有漂流木？当然有漂流木。这18根到20根里面有没有漂流木？应该有。对。但是他有没有空块木？有。所以你说那个是漂流木，你看到就漂流木，可能是上层你看到的是漂流木嘛？嗯。你看到那个文件证明也是漂流木嘛？所以警察里面他怎么懂什么叫漂流木？他不懂，所以他把大地工程处找来，把公务局台北市的公务局找来，在公务里面警察分局里面有讲，大公务局的大地工程处人到现场了，他也推估说应该是漂流木。好，第二个找了罗东管理处的人，技师也到现场，也说是漂流木，那警察懂不懂？他也不懂，又拿到那个证明。但是这里面有一个问题，林务局不能说不懂啊。徐律师，一个民意代表现场在那边告诉分局长，几乎是当场检举的重大案子里面，分局长在处理这种案子如此的轻率，这个实在心态是有问题。第二个，你落人家口实，你不懂这些是什么木，我们可以理解，但你懂不会15根18根不会算不清楚吧？有道理。嗯、如果按照这个公文里面林务局的公文记载是说18根呢、欸？对，后来又说20根。那20根是在3月14号，3月12号是说18根。对，那3月12号你
分局呈给市长的报告怎么是十五根呢？但不懂木头，我相信，但不懂算术，不懂这十五根十八根。我讲一下，为什么十八根后来变二十根，多出两根？他说因为埋在草里面了，对，都两块了，他没有算出来。他当时根本没有仔细检查，所以这里面就高院讲，一个规规出路，你要给我看到矿业的标明的门件，爱看到那个书面的文件里面。所以这些东西里面，我个人感觉到这个东西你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如果这些东西里面。按照林务局说，三月十号就知道说有八根木块，哎，八根红块，两根扁柏，这是高级的木材啊。扁柏，扁柏，非常高。我现在又想到扁柏，高级的木材，高级扁柏。那这些所谓的这个庙方的主委应该也知道是高级的木材。那业者知不知道是不是送给这个庙方的业者？不知道是不是高级木材？知道啊。但是那几天在从十二号、十三号、十四号里面都说那是雅山呐、啊，就一般的木材。这有八根的红块，两根的扁柏，你怎么在事发后那三五天里面说它是一般的什么东西？我想再补充一下，因为第一时间我到现场，那个块木香哦，是浓到就是说香到我就是在那个卡车两辆卡车是路口的地方，然后一直往里面走，就是内湖区公所违法开路的那条路，大概有四百公尺，我一直走到很深的里面，都还闻到块木香。所以你扒了一块树皮，就是你现在手上的。这不是我扒的哈，是大地工程处的公务员，他就是现场就巡山员，他扒下一块，扒下来的。对他扒下一块，然后他就一闻，然后说这是 hinoki。哦、他有这样告诉你，对他有说，他一现场一扒就说确认这是 hinoki， 然后呢，我们就往里面走，还是闻到块木香，然后我就说怎么会这么香？欸那個、所以嘉宇这里面看到一個 你给青黄闻一下，所以嘉宇这里面看到一个问题啊、喔，就算闻得出来吧，很香啊，好香啊，就算我要，所以你想看他鼻子过敏了、啊，这根会有多香？这边会不会他鼻塞？他鼻塞了？那个木材老板不是说他是视障吗？就算是视障你也闻得出来、啊？这里面有一个问题嘛，本来视障又鼻塞就闻不出来了。本来嘉宇是怀疑啦，是不是上面弄漂流木嘛？下面藏着那个块木嘛 ，hinoki 嘛。对。如果你味道这么香的话，对，你一定闻得到，你怎么可能闻不到？对，对不对？这个奇怪，你就算不要翻，你都闻得到。而且怎么可能在内湖这么香的木材，到了苗栗三义之后完全没味道？而且最严重就是说，那个主委第一时间哦，我说我就闻那么香啊，然后那个大地工程处的人就说这个是 hinoki， 就他只指其中一块。然后我说那会不会其他也？所以你这个树皮是大地工程处的公务员扒下来的。那这个人你也可以提供给检察官当证人啊。有。然后后来我就现场就问那个公庙主，因为他是从这一根拔下来的，这一根哦，这一根还不是那个比较好的、比较漂亮，他这一根拔下来的。这一根拔下来，然后就说、这个、是从这根拔下来，对，是这根。所以这个大地工程处的公务员可以作证人啊，对，可以作证。那如果胡说八道，伪证罪是七年以下有期徒刑。然后我现场就说，哎，那会不会其他的也是块木？我就问，因为现场很多根嘛，对，我说会不会都是块木？就那主委王朝清啊，我不知道他是狗急跳墙还是怎样，他就痛骂我说，你别再乱恭维哦，是哪戏？这一。只有一根而已哦，所以我要问的是说，假如是这样子，刚刚高嘉瑜高议员他拿到那个树皮是恼羞成怒啦，恼羞成怒啦，那大地工程处的公务员扒下来的一闻，果然是这个，马上可以提供嘛，所以换句话讲，那现在检察官明天除了业者以外，要不要立即搜索？要不要扣？他们已经在串供了，徐律师。因为他们已经在串供了嘛。因为他们之前不是都说法都不一吗？每个人出来跳出来說，所以啊都不拢。要不要？他们这几天封口。要不要分开讯问？他们说要统一口径。他光是红块木的数量就对不起来。你看那天他在三义怎么说的？他在三义，他说在三义的木材行的时候说只剩下两颗，一开始说没有。对，后来说是雅山啊，后都是雅山，然后后来说是剩一根被重铸，然后拆成两截，对，只拆成两截，所以变得只剩下这样子而已。可是明明他第一时间是有八根，那请问一下消失的红块木去哪里了？十根，八根，他老婆还出来说消失的红块木去哪里了？会不会这几天天气冷，那拿去当柴烧了？不会吧？而且就算哈，他把证据都灭掉了之后，你能拿他怎么样？这个苏中山先生就是号称公文上捐赠给这个公庙主委的那个人，他有两次被判决侵占漂流木的前科，对，然后其中一次三老鼠前科，对对，其中一次侵占了20棵的国有红块木哦，就你知道罚多少吗？罚多少？才罚15000元，哇，一根红块木100多万，他罚15000块，侵占20根，对。师舅，这个显然整个里面，里面真的是这个法令疑云重重哎。我刚刚说得很清楚，其实我记得前两天高嘉瑜也在，徐教授也在，就在三立电视台的节目上面，一个最了解这个情况的，他直接就在电视上讲，他最大的三老鼠就是林务局。
到现在为止我们也没看到这样严重的指控，林务局没有做任何的澄清，他不是在私下讲，他是对了七个来宾外加主持人在电视台一个收视率很好的节目说最大的三老鼠就是林务局，完全没有任何动作，也没看到林务局长出来解释，也没看到这个行政院长是告他涉嫌到诽谤，哎，没有任何事情哦。而且这里面最奇怪的，其实我们都很清楚啊，你去吃自助餐吃 buffet all you can eat 也只有在三小时之内吃完，对，我们竟然可以看到一副公文，他可以用拿三年前的公文拿来使用，而那一位那天在节目上知道内情也讲，他这种公文可以用十次，可以用一百次，你也搞不清楚，叫做万用公文，万用公文哦、你当过立委，也当过议员，连议员都不见得会把这种芝麻绿豆蒜皮的公文可以保留三年五年，他既然可以拿这个，因为有用嘛，以后没捡到一批，他就拿这个公文，没捡到一批，他就用这个公文，连一般老百姓都不知道，市府官员会林务局的官员会不知道吗？全世界有这种说让你吃到饱的公文，你三年前的公文三年后可以用，前这里面发生多少风灾，那只要检视到他就拿这个变成合法的，我觉得主要是法律上你本身开了太多的漏洞。所以我要问嘛，我也问了一个这个做木材的师傅了哈，他是也装潢然后在做这一些木板啊什么这一些的师傅，他跟我讲说 Hinoki 他说快木卖光啊啦，快木如果今天来了明天就马上被买走了啦，不可能坑五年啊坑四年没人买啦，早就被买光光了啦，尤其最近这些有钱人这么多，他家的装潢用快木那是多么的高级，五六平单单材料的地板就要30万，所以啊换句话讲这个是马上卖掉的东西，怎么可能放四五年呢？所以青黄怎么可能什么什么四五年前的漂流木还会漂到从台东漂到内湖的山上？对啊，而且那一整个你听到那就是很神奇，为什么去年十月一号开的路嘛，对不对？四五年前，请问一下你什么时候得到的情报？你四五年前买的好，那你是放在哪一边？尤其刚刚听那个嘉瑜说他是在七兰山嘛，对不对？那请问一下你那个时候取得的时候你是放在哪里？等一下，我又想到一个问题，他如果台东是漂流木，台风来了会被漂下来，那我请问一下，放到内湖的山上，台风来了怎么不会飘下来呢？四五年前放的，现在还在那里，奇怪啊！这四五年都没有台风吗？难道内湖都没有土石流吗？为什么它都不会漂流下来？台东的漂流木会漂流，那放在内湖的已经砍下来的漂流木就不会继续漂流？哎，这个也很奇怪，青黄。对啊，而且你去看那一块，我想嘉宇有看那一块地，其实被他们砍的就是光，那路被他开的光秃秃的，你知道吗？就是看起来就是很有土石流的风险。然后你那一整块的东西就通通放在你看像这样都已经光秃秃成这样子，哎，那些木材就放在这个地方，然后这几十根在这里，然后你说他都没有人要捡也没有人要理，哎，那边还是会有民众去登山的，你知道吗？那些登山的民众闻到那味道，你说这些人都不会有反应吗？然后说那些东西放在那里，这里不会，因为这里哈它是一个私人的道路，这是私人土地，然后前面有一个竹围篱。围住哦，他用竹围篱围住，不给人家进去。对对对，哦、但是里面有国有地哦。我知道，因为其实哦，我爬山经过那里，那个就在我家后面。他旁边有一个庙，我家后面的山上，我就住在大湖里啊。大湖街190号，是徐律师很清楚这个地方。因为嘉瑜知道我住哪里嘛。大湖三中街这边啊，所以我要问的是，青黄，那怎么会奇怪？台东有台风就会漂流，为什么漂流木放到内湖就不碰到台风不会漂流？为什么？很简单啊，因为有人造啊，他刚刚嘉宇不是讲吗？防护非常的坚强，用竹围篱围起来，然后搞不好什么时候有派人在那边看顾，你怎么知道？要不然你说真的知道的人，因为光闻味道一定很浓厚的嘛，怎么可能会不去对那些东西动心？你老资格的台北市议员，内湖虽然不是你的选区，你也相当的熟稔，相当熟悉。哎，内湖有土石流，内湖也会漂流一些东西下来，怎么奇怪？这几颗漂流木放在那边？怎么碰到台风？这四五年都没有台风吗？它怎么不漂流下来啊？其实今天高嘉瑜真的是捅到一个大家过去可能都没有去思考过的问题，因为它长期的，然后呢，大家很多都闭上眼睛，就像我所说的，你林务局本身来讲，被人家直接指控就是最大的三老鼠，到目前为止没有看，而且在电视上公开指控，没有看到任何一个官员或者首长出来做这个澄清，没有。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所以高嘉瑜一捅之后，其实我相信今天的市长如果不是柯P的话，如果是过去的马英九、郝龙斌的话，这个案子也就不了了之，因为大家对这一块啊，尤其在台北市，
大家没有太多的概念，因为像我的选区松山信义，大家知道那附近就没有类似这种山坡的信义计划区了，或松山。可是像这个情况一出来之后，坦白讲，我们才看到原来我们的水土保持做这么差。所以我再一次强调，其实你不要去发明什么法案，你就直接抄袭别人的。像我们最近，我想许律师你在台大上课讲的 BOT，BOT 就是你去模仿，结果把最好的对厂商最好全模仿过来了，但是呢对厂商最不利的全砍掉了。那今天一样嘛，如果今天你的法案有问题的，直接把先进国家对水土保持直接抄袭过来，否则的话你法律问题不解决，官员明代到最后再跟执法单位相勾结的话，水土保持我们的干旱啊，或我们的这个国土的破坏会越来越严重。所以国政，所以刚刚我们看了这几个问题，尤其我们一边讨论就一边发现新的问题又出来了。为什么漂流木放在内湖山上不会留下来，放啊种在台东的树木会留下来？为什么？当然不会留下来，因为这是属于高级的价值的木材里面，它不可能会留放在那种会流下去的那种地方。哦，是这样子。第二个，刚高远提到嘛，他有做围篱把它围起来。嗯。第三个，就我比较好奇，就是其实你也提到，为什么要放到内湖的山上去？这点很奇怪，为什么？这真的很奇怪，想不清楚。所以我曾经也问过人家说，为什么要放到内湖的山上去？他们说是不是那个木材是不是是不是一些木材压不搭？哦，它要养成，然后会有比较好的价钱。它一段时间里面，就它必须要养成的过程里面，可以抵押的下面改一来对追婚的，可不可以把它拉高？对，它要风干那个木材，它因为那个价钱是不一样。另外，以前常常看到木材又漂流在那个河流上面，它也是在泡水又让它更坚实，然后再风干，那个都有一定的过程啊。那其实可能就在风干，所以他们说放在那边，因为内湖的山区顶多就三五百公尺嘛，对，它不可能产生块木，块木大概要1500公尺以上才有办法这种所谓的高山区嘛，对，所以第一个绝对不可能是内湖山上去砍伐的，但是不是砍伐的，那放在那边干嘛？有可能就怎么样？而且养成了更高价的过程。新山宫里面的人私底下就是主委，其他的人打电话给我，就是说。其实他们五指山的人都知道说这批木材其实是主委花了几百万去买来的，他放在那里是要转卖的，然后后来主委不是后来说啊，这个是人家送给我们公要修缮，其实大家想都知道这么珍贵的东西谁会送给你嘛？所以大家知道青山宫不是在台北市，在汐止，是在新北市，其实那是一个交界，对，那交界的地方是最好的地方，叫做什么三不管地带。哎，徐老师，问题都出在这里。所以为什么要放在那个地方？那个是国有地，你讲的哦。有一部分私有地，啊、那听说那个主委的地也有一部分在里面，说以前他是矿工嘛。可是，说里面还有矿坑在里面。可是为什么要放那里？放在那里养木啊？啊，可是也不能太接近我的庙啊？为什么？他庙不是在汐止吗？就放在汐止就好了、啊。他那个庙都放得下，他说他庙放不下，其实那个庙挺很大。对，为什么？因为这些木头可能有问题啊。所以不能太接近，太接近等下被查。坑在庙埕，买向怎样了？对，因为你想想看，有神明保护。如果它是合法的，其实如果它是合法的，你就放到一般的木材厂啊。可是很多木材厂不敢收啊，因为你也没有证明啊，你也没有牌子啊，对不对？那所以要放在三不管的地方。然后因为这条路开了，区长被收押以后就觉得，哎，事情大条，赶快要把它运走。就好死不死遇到高嘉瑜，高嘉瑜，嘉瑜那天没去查。高嘉瑜，你这次是捅到了马蜂窝。对，其实我一开始真的也没有想那么多，就是民众跟我们检举，可我们也要对民众有所交代，说，哎，有人在运木材，我们要告诉他说这个东西后来是怎么样，所以我们上山去了解。所以一开始我们也没有想到后面有这么多复杂的事情，我们也只是单纯的说，哎，林务局、大地工程处、警察，你们上来了解。那你现在的压力是怎么样？现在压力有多大？压力当然很大，因为我现在得罪了区公所，也得罪了内湖分局，不知道可能在内湖要待不下去了。你得罪区公所，得罪警察，得罪林务局，还得罪庙宇，得罪宗教，对啊，还得罪全台湾的三老鼠，徐是三老鼠，得罪三老鼠，他现在得罪全台湾的三老鼠，不下去了。你得罪宗教，三老鼠现在在干嘛？都在把那木头搬走，因为现在怕大家都去查说那木头是从哪来的。对，千万不要乱讲，不要随便传纸条给高嘉瑜。所以啊，从这里来讲，这个高嘉瑜是不是捅到了马蜂窝？这才是一个问题。那接下来会怎么样的发展？大家想到底是不是有官商勾结？所以十九一分钟，你认为有没有官商勾结？其实有人说是用常识来判断，我认为其实你看电视就可以判断了。那个叫做，而且这只高嘉瑜捅的马蜂窝里面都是虎头蜂啊，所以我觉得他很有虎头蜂啊，都是虎头蜂，一他这个犯罪集团，而且几十年下来，其实台湾有两块
大家人尽皆知，但是都不敢去碰的，一个就是像三老鼠，另外一个就是水经济部水利署的那个采砂的，后面那个砂石是更坦白讲，那更严重的。对，他这一次碰的比坦白讲还算稍微好一点，但是也很严重了。三老鼠背后会不会有这一些所谓的特殊的背景的人呐、啊？这个要小心会不会？对啊，我想目前为止给他祝福了。苏氏兄弟，据我们了解，就是因为网友也很热心啊，去调一些资料，不仅发现说苏中山有曾经这个三老鼠的前科两次，他弟弟苏中福也有这个枪炮弹药管制条例持有枪械，被判决。所以这个高教育你现在想压力越大越想压力越大，是啊，不然会不会要靠徐律师保护我。所以大家看到这样的一个问题，那怎么办呢？有没有官商勾结？要不要彻查下去呢？休息一下再回到现场。现在全国民众对于漂流木非常的关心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大家认为里面可能会有官商勾结，尤其林务局的官员曾经有好多次被抓到跟三老鼠勾结挂钩，也有警察被抓到跟三老鼠挂钩，甚至连调查局都有跟三老鼠挂钩而被抓到的，而被判刑的。所以徐老师，这件案子后面到底有怎么样的一个集团，怎么样的一个挂钩呢？其实我觉得用这个好照片来看就更清楚哈。这是高嘉瑜那时候在内湖山上拍的，大家看到他那个颜色哈，就我们刚才讲比较黄，黄跟红之间，这是块木。那你知道现在内湖警察局在三义苗栗三义守那批木头是这一个，你看这个在这边没有 mark 哦，在三义这批有 mark。那个木头的纹路也不一样啊。对，你看其实报纸有把它整理，这个叫杉木了，黄黄的。这是块木了。红黄红黄的。所以我们只是在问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当天你不要把它放走，这个还放在内湖，那不是很好查吗？结果你现在去三义看，现在是三义堆在三义木材厂那一批哦，请问你现在看到这一批跟这一批是一样的吗？其实我真的很希望我们本来应该做个电视投票说，那观众觉得这两批是不是一样的？所以我要问的是说，我也问过一个人他是读森林系的，你要知道中兴大学那森林系可是在国内啊绝对不输台大。从日据时代就是很重要，从日据时代那个中兴大学那森林是一流的，所以他会训农场。我问了一下说，这个木材怎么样辨认？然后木材辨认很简单啊，我们人有指纹嘛，这个指纹啊几乎不会一样的啦，木材的年轮啊也不一样啊。所以他说木材的年轮就是什么，就是人的指纹啊是不会一样的。所以换句话讲，妹妹很容易辨认啊，难道林务局的人不懂吗？当然懂啊，但是是不是也很容易辨认而不辨认？单单从外表就知道那个不是漂流木嘛，还要说什么？我们今天对林务局有很多很多的怀疑，就是说从你的专业那你一切的可以作为的，你结果你为什么轻轻的就一纸公文你就放过去？你完全出乎专业上面的要求。所以中央政府，林务局是中央政府的，是没错啊。那中央政府责任在哪里？为什么毛治国院长似乎让大家觉得他好像在官官相护呢？对啊，所以他来治国我就毛毛的。那确实就是说这个问题，这里面其实我就最有责任是林务局，因为林务局最有专业。我坦白讲，有些警察的公安去抓公文，林务局我嘛干嘛就给拐嘛，你当场就可以说这不是漂流木，你当场可以说台东没有扁驳，是不是？你为什么都不说？台东没有扁驳，讲实在话，要不是这个事件，我们都不知道。我们真的不知道。所以人家告诉我说，台东有出扁驳，台湾真是生态学上的大发现，还这样告诉我所以今天检察官侦查的对象、侦查的重点，那我们今天不就通通告诉他了吗？是，那就要看检察官你要不要启动来调查，因为这里面每个环节都有问题啊。那我就说，包括块木箱，你会闻不到吗？你不去看一下吗？树牌你会不知道吗？整个标售过程你不知道吗？你不会去核对吗？一纸公文出来，你不会去核对一下说那一纸公文讲的是不是到底跟这一批有没有一样？林务局不可能没经验，你说内湖的警察可能没经验，我还相信林务局会没有经验吗？所以这件事情我们看到是怎么来的？所以我前两天讲，柯P的口水真厉害，一个奇怪三个字，慈济公开了他的账目，一个我不是秦二世，好了。现在一个漂流木看起来没有怎么样的一个案子，甚至以前盗采的十根的块木、二十根的块木也不过罚个15000块的小钱而已。现在发现里面有这么严重的可能疑似的官商勾结在里面，
这柯P的口水可真厉害，所以呢，这柯P啊，显然啊，会变成什么打击的对象？没错。所以如果他变成打击的对象，那昨天有政治人物说柯P的大巨蛋，有市政顾问、市府的顾问去跟远雄要5000万，说要帮他撬大巨蛋，让他安然过关，真的有这回事吗？看个相关报道。我就跟你讲，无料可报，无所知悉啊，就是这样子啊。相关问题他都说不知道，不过还不到12小时前，前新北市议员陈明义在节目上他都知道，他要台北市长柯文哲可以去查一查，是不是有一名开公关公司的市政顾问去找了远雄赵腾雄，表示能摆平大巨蛋，还开出价码，比夜市文案整整高出2倍。我没有讲什么这个人，我没有这样讲，我说是不是有公关公司去接触。我不知道，就是说比夜市文多2倍。哦，对，那是我听到的。陈明义表示他是听来的，节目上明明还附和台北市议员钟小平听到的价码是5000万是一样的，但面对记者访问，陈明义拒绝透露更多消息，也否认态度有所转变。针对有 PTT 网友点名符合有公关公司条件的市政顾问，指的是洪志坤，陈明义依旧打太极，推说他不知道。希望陈明义先生可以提出具体的人名、市政。好，那市长也说呢，很欢迎他把资料提供给他。好，那如果只是捕风捉影的说法，当然就是很不负责任。话讲得酸，市府也欢迎陈明义拿证据来点名，到底是谁开价5000万要摆平大巨蛋？眼前远雄大巨蛋施工延宕，北市限期6月15号前完工并取得使用执照，否则每天罚5万。远雄透露根本不可能，市府给大巨蛋的最后通牒还没摆平。三立新闻陈立国、陈乃宇 SNG 小组台北报道。那现在听说有人竟然点名是洪志坤，像洪志坤很生气，要提告，要提告诽谤，所以这件事情应该会是政治上的一个不小的波澜，我们应该这么讲。不过我们现场有资深的台北市议员，前台北市议员杨时秋，他现在也是廉政委员会的委员，所以要请教时秋，你看到陈明义讲的这一段到底怎么来看呢？任何人都要被检验，当然柯P也要被检验。我们廉政委员会成立的目的各位很清楚，我想清华很清楚，对，我们前3个月是针对过去的5大怪案，但未来3个月就所有柯P市府有操守有被质疑的对象，就送到廉政委员会检举哦。到时候，所以柯P的廉政委员会不是清算前朝，是他怎么样监督自己的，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前提。这第一个，第二个，国勇，你也选过议员，选过立委。其实，在政治现金这一块，我必须要说，这一次柯P能够获得这次的这么漂亮的成绩，就是他打破了包括民进党做不到的、国民党做不到，就是他把选前就公开了所有人的政治现金，自己的政治现金。过去不管蓝绿对政治现金都会骂，可是到最后呢，就选前就偷偷的收，选后就送到监察院去。所以我常常讲啊，不管马英九的2次总统的11亿，或是小英的1次市长、1次总统的9亿，或者是其他人的，包括收上亿的郝龙斌也好啦，罗文嘉也好啦，苏贞昌也好，大家不会去看，为什么？他选前没有公布，但是这一次柯P完全公布。我认为就我个人来看呢、啊，我这么多年的经验，能够在政治现金这一块，当你用放去检视的时候，能够活得出来的，说实在的，全台湾呢、啊。从以前到现在，政治人物不会超过5个。所以今天竟然传出说，哎，现在柯P上任3个月，就有市政顾问说要去跟远雄拿5000万，刚好就不得了哎，刚好就那这个事情怎么来看呢？就这么巧，3月2号，柯P在一个参会里面，刚好我也在场，上面很多媒体哦，你知道柯P是个无厘头，他就在那边一边讲他省了多少钱，然后很无厘头的摸摸脑袋说，哎，我最近看我的政治现金呢、啊，远雄也给了我政治现金60万呢、欸，他为什么敢讲？因为他说我合法申报嘛，他依法节税嘛，而且选前就公开了，他敢这样子坦然的在3月2号的一个参会，而且在场有很多的媒体，远雄也捐了60万，对，给柯文哲，对他自己讲的，他说我自己看，柯文哲可能当时不知道，不，他也自己讲说，我第一个他知不知道我不知道，但他讲说这个是完全合法的，因为合法申报哦，依法节税嘛，他说他事后检视，60万就想买通柯P吗？显然没买通，不可能嘛，而且这个是完全合法的，我想我们都选过，对，政治现金本身额，你只要不超过100万的企业。是可以收的，嗯，个人不超过10万可以收。所以陈明义讲的是所谓的有人去拿5000万要撬大巨蛋，那怎么看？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呢，柯P敢自己在今天之前的3个礼拜对着所有媒体讲说啊、哦，
我自己看看我的政治现金，才发现我也收了他远雄的60万。哎，大家就补了一句嘛，大家就是3月2号，对，3月2号的一个晚上，他就讲说，我合法申报，他依法节税。我想你今天看柯P的将近1亿的政治现金里面，我相信有很多企业的。但是任何企业没有办法要挟他的原因，就是因为我是公开透明的，我在选前就公开了，而且完全按照政治现金法选前，所以公开。对陈明义讲的这一些，我要我认为就这个角度来看的话，我坦白说了哦，当然他今天所提的，如果你在选前既然就可以，你是合法都可以收取的，他都已经到了之后，我钱够了，我不再收了，他还可以继续收哦。100万以下的可以继续收嘛？企业界的，他就说我不收了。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如果他要收这5000万，坦白讲，那也合法进口袋的。他2000多万的所谓的政治补助款，那是合法的，那个可以，你可以搞个基金会，他就直接放口袋，没有任何所谓贪渎的嫌疑哦。他捐出去了，他捐出去了。对啊，就选到一半，钱够了，我不要了。哪一个政治人物做到了？第一个是柯P，第二个后来好爱心的也跟进说啊，我够了。也就代表，如果他去要那5000万，涉嫌到贪渎，涉嫌他的未来，涉嫌他整个团队的崩溃，他在选前。他就继续收政治现金嘛，所以嘛，杨石就意思说不，柯林啊，当他讲这一段的时候，那我们要问，会讲出这5000万，那就把人名指出来嘛。啊，当然有网友，他就讲点名说可能是洪志坤，洪志坤很生气要告了。好，那从这里我们要看这一段里面，那到底这5000万，如果要拿这5000万，怎么可能柯P好像前两天不是给了远雄一个公文吗？对，他说根据。我们的契约6月15号以前要完工，你干嘛逼他呢？你就让他把大巨蛋好好的、慢慢的完工，让他赚大钱，也不要跟他杠上了嘛。假如有这5000万的话，所以从他跟大巨蛋的这种杠上，5000万要瞧，哎，这个倒是很奇怪呢。不可能啊！而且我跟你讲，柯市府自己会对自己做防弊机制啊，就是有人来检举有没有？市政府团队会自己去做调查，因为柯P是有人来检举，这什么意思？就是说，其实有人来检举啦，就是说有那种类似这样黄牛有没有？打着就比如说可能跟谁谁谁认识的这种旗号，然后在外面有没有？就跟人家说他可以帮人家瞧事情这样子啊，因为我们都知道这种蟑螂很多嘛，就这种政治蟑螂从来没有少过啊。没少过。这种听到以后就可以讲说这是市政顾问吗？哎，这就是问题，我就是要问陈秘，你的那个根据哪里来？我跟你讲，市政府现在敏感到哈，就是只要类似像这种的检举啊，或者这种一进去，马上就开始启动调查。柯市府是这样子哎，尤其你知道柯文哲的个性，就是只要一有这种状况，马上就直接切掉。所以你怎么可能说今天已经还喊价嘛，喊到5000万？我跟你讲，我听到的版本就是政治蟑螂收是收10万块，也没有到5000万呐、啊。10万块，所以10万块，所以我才说他哪里来跑出突然冒出一个5000万的数字，我连听都没有听到这个数字过。啊，你知道这种政治蟑螂，其实我们就知道选举的时候也一样，然后司法也有黄牛啦，就都有这种人说啊，我有办法，我有门路，然后看能不能拐到当事人给到钱这样子。那我现在讲的是说，像这些事情哈、啊，其实市政府自己都会有机制在做调查，搞不好你就会看到市政府公布了，根本不需要就是说做这种很无地放矢的爆料，因为你根本没有证据去指明任何的人，然后你现在就只是凭空去揣想出来，所以我实在是很好奇哎、欸，因为这几天大家都说柯P省帮那个台北市省了6亿嘛，对不对？这个新闻一出来之后，大家一直在叫好的时候，有没有柯文哲的支持度75%，对不对？75%制度突然之间跑出好多的媒体，这时候突然开始莫名其妙做一些新闻，开始攻击柯文哲。你觉得这是有政治的操作吗？我不知道有没有政治操作，这是看起来很刻意啊，因为那几个新闻明明就不是正常的新闻。好，我这样讲好了，第一个人工草皮跟天然草皮这个新闻之前吵了很久嘛，对不对？后来北市府的公文也公布了嘛，两个方案钱都差不多，没有比较，没有什么之前讲什么14亿、5亿这回事嘛。那所以后来柯文哲是根据专业意见选的人工草皮，这个东西也被拿出来讲说啊，你花了14亿，结果你只省了6亿，你其实是亏钱，这根本是刻意误导的新闻嘛。所以国政从陈明义讲的这一段里面，现在可能会在政治上引起一些不小的波澜，那这到底怎么来看待这个呢？我觉得政治人物在做任何的指控或指称的时候，手上还是要有几分的证据了。不过你来问我个人的看法，我个人看法是这样，不管是徐兄讲的10万块，或是外面讲的5000万，我都觉得不可能了、啊。以柯文哲现在里面他的团队，应该不至于有人敢这么大胆。OK， 那假设市府团队没有这样的人，那为什么有这样的风声？就刚讲的嘛，我们在推嘛，会不会有徐兄讲的有外面黄牛、蟑螂啊，政治蟑螂在外面买空卖空？这个东西在这很多政治圈里面。
多的不得了，司法界才多，多的不得了，司法界最多。这个第二个东西，昨天其实当有些人在讲这个时候，我私底下也在现场，我就跟他们讲，我善意的提醒他们，这个东西搞不好是远雄刻意放出来要打击四虎团队的。对，哎，国政，你讲的这个，其实当昨天有两位，一个现任议员跟一个卸任的议员，所以陈明义跟钟小平在讲的时候，你也在现场。其实我有善意提醒说，昨天里面很多人讲这个东西里面常常是什么，企业界在毁灭那些不愿意协助的一些人的一些手法，因为这种东西里面没有证据。可能有一些不良企业要毁灭善良的政府所做的一个手腕来逼他，就说你跟叶世文没什么差，你有拿钱，赶快拿比较多嘞，那就是喷墨汁喽。会不会先把你污名化？这个东西我们不知道。但是我是觉得说，回过头来，如果按照徐兄刚杨时秋议员讲的，就是市府的团队，柯文哲市长针对这个事情还是要去彻查一下。如果有那十万块，那到底是谁要把他抓出来？对。这个我觉得一定要把，如果假设连他们的连任委员都讲说有某个人是十万块，我觉得十万块真的是不太可能，这么大的几百亿的案子里面说拿十万块要把人家撬这个事情，但是连金额连他们连任委员都有收到这个讯息的时候，都应该把它查清楚，给社会一个公道。我回应一下那个委员，就我们其实我跟你讲了，市政府就是在查，我为什么敢这样子跟你说，就是因为市政府已经在查了，而且查是查什么，就是我刚刚讲他就是外围的一个政治蟑螂了，那其实也不是市府团队的成员啦，不是市政顾问，不是市政顾问，但是要把它公布。对，因为什么？因为要，但是因为现在还没有证据，不能把人家名字公布。就是打着市科市府的名义在招摇撞骗。但是我要讲的是什么？他一定要查证嘛，要不然如果来检举的人讲的，如果不是事实的话，那当事人名誉就会受损嘛。所以他一定要查证，要查证，两造双方都要找来。其实，国勇，你想想看，他的消息出现的时间点，大概就是在叶世文被判了19年，然后。这个赵腾雄被判刑4.5年的时候，这个心情就放大了。就在这个时点，这个时候，哎呦，这时点好玩哦。那我就想啊，最近在写美国总统的希拉蕊，他在刚刚下台的时候写了一个叫做《Living History》他的回忆录，其实他也提到这一段。他说，当年他当时在当总统第二年，就被美国的右翼组织做他的白水案的调查，里面后来这个人呢，在2002年公开承认他收了很多人的钱，叫 blind by the right， 就说我是被蒙蔽的。可是那时候因为打击克林顿，因为这个克林顿完全不属于过去传统美国政治应该出来的这种世家，他是一个完全没有办法想象的出来，所以他就谈到，其实在美国都是如此哦。这一批企业界的，还有联合一些政治人物买通媒体来攻击他，这就是在 Clinton。就希拉蕊的第一本回忆录《Living History》，他有提到他当年怎么，因为他当州长白水案 （White Water） 这个案子里面，一个非常简单明了的一个营造公司的案子，他最后被抄家灭族。所以这种事情，我觉得如果因为柯P是一个政治素人，完全跟过去传统的政商关系搭不上嘎的话，可能就会有一股势力要把他打下去。所以，绵绵怎么来看陈明义讲的这一个？第一啊，如果你没有确切的人认识，你看他今天 guilty 啊嘛，完全讲不出来的嘛，不是吗？哈，但是已经达到媒体的效果了哦。柯P金马奇话最也跟党哦，对吧？跟他几下奇怪词句都安那样，对吧？跟他几下我不是情恶是漂亮物的安那样，所以这个时候第一打击柯市府的威信嘛，同时也帮他自己也占一点媒体的好处嘛，这第一点，我觉得后面有政治的动机啦，但是又提不出来，所以他也就马上进口了，也不敢再多说什么。第二点，我请问一下，我这里面在想，还有谁会刻意来放话？谁？你认为呢？有没有可能是元雄，又或者是政敌，又或者是想要打击这个柯文哲这个势力的一些政治力量？有没有可能？不爽柯文哲的这一些企业，我们来看，有可能啊，我们来看这个啦，这个就最明显啦，也是昨天某一台的报道嘛，讲说台北市政府4月3号办那个音乐会哦，因为那个音乐会消息其实我也是昨天才知道，他没邀请我，但是我知道那个音乐会。就有个议员跑出来说什么呢？说办那个音乐会要花1000多万，然后说什么你为什么要挑在你上任百日的时候有没有做这纪念会要花1000多万？结果呢，你说你很会省钱，但是呢，你其实在乱花钱。这个是多大的指控，你知道吗？结果媒体有没有查证？爆料，然后就写得很大，然后媒体也没有去查证。其实用狗可怕就在这边。对，我发现这里面有没有企业或者有心人士供应材料，然后借由议员放话，让媒体大幅报道，不用查证。当柯文哲的百日民调这么高的时候，哈，猜违建竟然高达80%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攻击会随之而来的。对对，因为他一定会被认为是下一阶段最有潜力的政治人物。
其实这个时候不打他还得了，等他真的大尾了还怎么办？所以你看到所谓这个政治蟑螂的事情，陈明义今天都不敢讲哦，连5000万这数字都不能讲哦。网友说啊是点名，我觉得网友真的要小心一点，因为点名真的会被告的。那可是真的是所谓市政顾问吗？因为要讲市政顾问，前日不在讲什么军机处，哇，哪些人是军机处？把这人挂上去，这个拿5000万，这个拿多少？这个有没有打击柯文哲的效果？有的，有。可是我觉得柯文哲是否要稳住，这个事情会一定会来的。柯文哲自己也讲嘛，嗯，鲨鱼一定会来的，看到血会不会过来咬？一定会过来咬的。所以刚刚听完讲的就是说什么台北市办了一个音乐会1000万，事实上没有这回事。那个音乐会是厂商自己花钱，厂商办的音乐会也跟台北市政府的所谓的就职百日根本就无关，也没有这个标题，没有这个名词。可是为什么要把厂商办的音乐会挂上这个标题呢？还有这个音乐会是从郝龙斌市长时代厂商他们就办了，而且钱都是厂商付的，可是为什么要把它挂上？柯文哲就职百日花1000万办音乐会，而且媒体都不查证，不是？而且是什么？你知道是不是那个议员自己那一天都已经去跟公安局调资料了。所以换句话讲，从这里一直到这5000万等等的这些问题的时候，哎，国政。所以从这个音乐会啊，等这些，还有民调高，还有接下来就来个5000万，所以大家觉得会不会有政治操纵在里面？我想也不会啦。那因为现在碰到选举年嘛。那有一些不管是政治人物的指控或是媒体的指控，因为现在柯文哲最夯嘛，所有人里面来讲只要连上他的话就可以上版面嘛，那这个东西，但是我觉得这个东西里面我是不是乱讲我们不知道，这个东西当然内部会去查。可是国政为什么此起彼落，同一时间有这个消息那个消息，你会感觉这好像一个绵密的操作，你知道吗？这些人里面来讲也没有说互通有无啦，我觉得都不会。但是这些东西里面，这个社会里面最不缺的，正如柯文哲市长讲，就是谣言啦。那谣言是不是止于智者，就看每一个人的判断。那但是这个对市府的团队里面，他们必须更加的谨慎。嗯，他的团队里面在青年的操守度里面也要更加的，所以去细查。十九，这样看起来似乎，打击柯文哲的这些也会不断的出来。然后这些，反正有人说欠债公共的啦，或者是怎么样啦，啊，5000万就这样讲出去了。这个怎么来看他的政治风暴会不会形成？国友，你想想看哦。现在在跟所谓的美和是谈判的是76亿9800万，如果要赔76亿9800万，假设可能的话，他拿出一部分来做公关费用，1%多少钱？富邦文创的52.8亿，原本是白纸黑字给的回馈金，最后变成15.6亿，那剩下呢，将近40亿，他如果拿出其中一部分来作为打击柯P的话，同样的大巨蛋。如果真的把他那些商业设施做了一个调整的话，或是要求你按照原来的规定，可这个大巨蛋，如果你不让这样的话，我可能要让你的这个怎么样，提前解约的话，这个损失很可能会让一个集团崩溃的时候，对，再加上有特定的媒体，因为去年坦白讲，国民党输的真的不太好看，那再加上刚才律师讲的。当两边蓝绿的政治人物都感受到他压力的时候，这个时候排山倒海的可能是谣言，可能是案件，就会不断的针对柯P发出来。所以我们来看看今天联合晚报的头版头条，让大家先了解一下2016年谁来承担洪秀柱呛要参选，他抛砖引玉了哈。那等一下我们要谈这个，那还有要让大家了解，那现在幸福人寿跟国宝人寿被标出去了。标的得标的人是国泰人寿，我们政府还要给国泰人寿，要给国泰人寿哦，给他303亿，而幸福人寿查出来，他前身确实就是国民党的党营事业，那这又是怎么来讲呢？那从这里我们要看到，我们政府到底把钱送出去不作为，还有看到今天的头版，看到很多日本核灾的，那个福岛核灾的食品。竟然改标违法进到台湾来了，这是怎么一回事？我们的政府都没有在把关吗？所以有关幸福人寿，有关这些问题，休息一下，回头我们要让大家来了解。所以前两天我说柯文哲的口水真厉害，当然了，不喜欢柯文哲的说他口水好毒哦，因为一句奇怪嘞三个字，慈济要公布善款的流向，然后一句我不是情乐是漂流木，引起全国的注意，甚至可能是一个大弊案，一个官商勾结的大弊案。所以怎么来看，包括现在什么5000万，什么要桥大巨蛋，市政顾问要拿5000万等等，这些这怎么一回事？
没啦，我跟你讲，那些东西有没有很多是空穴来风啦？但是柯文哲是真的很有影响力啦，就他真的讲一句话之后，哇，全社会震动，然后一起讨论。你看，我觉得柯文哲最厉害在这里。你看他讲出一句话之来，是全台湾一起帮他去挖台北市的问题。这一点我觉得台湾还没几个政治人物做得到。那你看像那个之前柯文哲说奇怪耶，然后这样慈济的案子跑出来嘛，内湖跑务区也讨论啦，慈济的账务也讨论啦，慈济投资的股票都拿出来讨论了。所以你看慈济今天公布，他说他首波公布他什么赈灾的状况。结果呢？你看他公布的是什么？他公布其实坦白说还是大项啊，收入多少钱，支出多少钱，然后剩余款多少钱，然后呢，这个是他在网站上公布的经费收支表。他所公布的是，你看他其实写的，坦白说就是对我们来说，他其实写的还不是很细，他写的还是只概略项目，比如说他说急难物资发放、急热食发放。然后这个发了大概3500万，然后什么急难慰问金发放，然后这发了大概1亿多这样的钱，所以他其实还是没有把细目列出来。比如说你看这边慰问金发放相关支出，如交通费、场地租费，哎，你把它合在一起了，我怎么知道你的费用是什么？这比起来还比不上，比如说慈济之前在卫福部有一份报告，我那时候看，哇，有发年终奖金的，有发退休金的，有发劳退的，那个还比较细，你知道吗？也就是说，他其实公布这个，我觉得跟社会的期待还是会有些落差。所以换句话讲。什么5000万桥大巨蛋的这些事情，这样整个起来的话，到底会引起怎么样一个风暴？那这个风暴是不是导致柯文哲现在开始有政治的打压进来啦？所以说他在桥大巨蛋，他们的市政股5000万进来了。那这一些在配合上，现在政府公布了说要公布国民党党产的清册等等，幸福人寿的问题。所以换句话讲，从柯文哲这件事件怎么来看呢？我觉得哈，柯文哲会遇到这些挑战哈，一定是有的啦。好，如果大家都不挑战他，我觉得才奇怪哈，因为他的民调实在太高了。我还是要再讲，当公布苹果日报这民调的时候，这些什么啊，你办花几千万办你的什么周就职百日纪念音乐会，我也是看了新闻才说，哎，他怎么有音乐会？很多网友都说，哎，你有音乐会怎么没通知我们？搞不好柯文哲办音乐会人很多哎，所以我为什么会觉得说，为什么议员要这样？除了选举快到之外，我觉得很多人想要打击柯文哲这个影响力。各位想想看，刚才已经讲了、啊，慈济那个单子会出来哦。刚才清华还不满意啊，我是说已经偷笑了。虽然我们还希望问得更清楚，说为什么还有1亿多没用完，当时是募太多，这些都是慈济要反省的。可是他的确让这个社会很多过去不被重视的议题，慢慢都浮起来。我们看到“一言兴邦”这一句话，大家以为是在讲讲而已，可是现在还真的“一言兴邦”。为什么你可以除弊，当然就是兴利嘛。所以从这里来讲，妹妹，所以换句话讲，陈明义讲的什么市政官5000万，哎、欸，这个问题跟一言兴邦比起来是怎么一回事？我老实说嘛，陈明义就乱讲，很快就自己打脸，自己就闭嘴了嘛。但是陈明义的事情，我就不会是第一件呐、啊。同时之间，当柯文哲柯市长他要兴利，他要除弊的同时，有太多受到利害牵连的那些当事人，乃至于坦白讲政敌，不希望他太红，想要打击他力量的人，这些都可能集结起来。我比较担心的是说，那个操作太绵密了。你看到佳姐都有人放话，然后放话后就有媒体很尽力的欣喜，也不去查证，就用大篇幅的来报道，然后达到了一个什么目的？哎呀，柯师傅，你敢一公正，你敢一嘛就乱来。他就先混淆你的视听啊。不过在这里，就是有心的操作、欸、不过在这里，我看我们中央政府似乎。如果真的是政治操作或怎么样的话，那大家都在问，那你一个食品都搞不清楚，对、啊、那我还在继续哎、欸，本来是收水油，现在吃完了变成吃辐射食品，所以换句话讲，我们的执政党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国政，别乱。这个东西辐射食品真的是彻底的要检讨。我觉得说大概在一两个月前就发现到这个问题，那以所你现在不管是食药署。或是卫福部说啊，这个品项很多，他现在把那个产地把它盖起来是用条码，那需要很多的时间去比对，那是不对的。当时就应该告诉大家有这个问题，让大家怎么样？这政府这样有没有蓄意杀人、啊？让大家不要去吃他的东西嘛。第二个东西里面，有些委员在一年半前就曾经在立法院委员会提出决议。希望说要减负官方产地证明跟什么官方的辐射证明，而且免疫辐射，结果。到去一直不愿意做，对，一直到去年十月的时候通过了，但通过了到现在里面没有公布执行，为什么没有公布事情都没有做？我觉得这个东西里面，我觉得是这样，一定是受到日本政府相关的压力。今天相关卫福部官员私底下承认，但是还不是只有这样，中国大陆把日本相关的9个地区列为什么辐射灾区？韩国也是，我们只是列5个，
不能因为台日的交情很好，我们对日本里面这些东西里面就会稍微让。所以我们看到了台北市政府跟中央政府大家开始在对照了，这个对照之下会产生怎么样的一个政治效应？那包括5000万，还有，那现在行政院说要公布国民党党产的清册，那我们要问幸福人寿呢，怎么处理呢？国宝人寿，你怎么对全民交代呢？休息一下，我们再回到现场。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看到今天的《自由时报》有这么一个报道，政院发文，财政部说什么？说重新公开国民党的党产清册，但是人家在问你是玩真的还是玩假的，所以我们要问一下，那党产清册，那幸福人寿当时是怎么一回事呢？我们先看看幸福人寿的相关报道。人民团体高举布条大声抗议，甚至两度爆发警民推挤。23号，幸福国宝人寿如期开标，但两间问题公司一共亏损600亿，赔付标售引来民怨。拒绝赔付，拒绝赔付，不要讨我钱，不要讨我钱。幸福人寿前董座邓文聪被平面爆料贱卖公司土地，涉嫌掏空，扩大民众抗议声浪。为了顺利标托，金管会给业者甜头，释出接手诱因。可提升资本市足率条件下，富邦、国泰两大龙头参与投标，最后由国泰人寿挤下对手，标下国宝和幸福人寿。以后处理问题保险公司不再需要使用公帑来处理问题保险公司，所以我要利用机会再一次谢谢国泰金控所属的国泰人寿。我们也估量这些行政的配套措施之后，那对股东的影响，对产业的影响，那我们觉得说看起来对整个股东权利没有什么影响的，没有负面影响的状况下，我们来参与这个投标。经过3次流标，最终进入议价阶段才确定买主。虽然赔付金额低于外界预期，不过303亿的大缺口依旧是全民买单。三十余账户陈一杰台北报道。谢老师怎么来看？这是我们全民的钱呢。对啊，所以行政院如果要整理党产，要不要先把幸福人寿查清楚啊？当时是说变党员还附受，就是那时候党员要重新回来嘛，还送保险，还送哪一家保险？就送幸福人寿的保险啊！啊，当时给的待遇是怎样？听说党工如果没工作或退休后，还可以去幸福人寿工作，那是安插酬庸的一个地方。对，那我的意思说，那现在变成到民营，然后民营之后出问题，那民营这过程里面也很奇怪。幸福人寿本来有一两块地很好，就在101附近，对，卖掉了，便宜卖掉了。啊，钱有没有回来补？那问题又在这里，如果晚点卖，是不是可以更多？听说本来卖了几十亿，其实可以卖到100多亿的。那中间这个差额，当时金管会的决策是什么？其实现在就300多亿，全部都给国泰，然后这个事情就不见了吗？之前那个国华不是800多亿吗？883亿。啊，这个300多亿，1000多亿。1000多亿，我们政府还去跟银行借钱来给这一些接手的保险公司。其实1000多亿，搞不好可以盖一条高铁嘞。嗯，啊，1000多亿怎么亏掉的？没有交代，就是把钱弄一弄，还说啊赢很便宜了，妹妹。所以看到了把我们全民的钱，然后对掏空的他不去追究，然后人家掏空了以后，全民的钱去补掏空，然后再标出去。哎，有这样子，干脆让他破产嘛？为什么标出去呢？而且我让我最生气的是，那时候大家就问说，你可以提早嘛？比如说提早去接管，对哦，或者是说你卖的那个地有钱嘛？结果你叫他增资，他不理你，我们政府就不作为，不管他。幸福人寿尤其特别敏感，是为什么？因为他是党营的啦。对，那里面真的50几万保护，有30几万是党员呢。我问你啊，我请问你啦哈。等一下，你说50几万的保护里面有30几万是国民党党员？对。哎呦，你保险还你入党还送保险，就你亏空这些拿我们保护的钱来付。那我请问你，哎，朱立伦，你说什么？你说党产要给个交代吧？现在拿保护的钱来贴你的党产？不过，请问一下朱主席，有这道理吗？这个入党送保险，那曾经报纸有登过，的确是如此。真的啊？啊，到底这是怎么一回事？国政，我想这个社会最不缺的就是谣言了、啊。嗯。我就是党员嘛、嗯，我现在每一年都有交党会，有没有保险？没有啊，终身党员才有了。没，终身党员没有到30万。国民党现在不是不够缴的保护嘛？国民党现在有交党会的党员，包括终身党员有投票权的，大概只有30-40万，何来的30几万？啊，这个东西里面，但是他是不是党员事业？我跟徐律师你讲，我认真去查。真的，他在1993年是中央投资公司下面成立一个叫幸福人寿党营事业。他在2006年因为亏损资本的30亿，亏损40亿，
所有当时的中央党部认为说，当在2006年是扁政府执政的时候，我们在清这个东西的时候，把它卖掉，卖给谁？卖给谁？卖给黄正一，跟卖一个叫所谓的邓文冲的这个人。所以在2006年，邓文冲就是现在的信武人寿，信武人寿他本来是副董事长，黄正一是董事长，以前的一个立法委员。对，他在2006年卖完以后，黄正一没有当董事长，邓文冲就接董事长。接董事长，所以这些东西里面，我认为应该去彻查，彻查东西里面有没有刚美美提到的，当他资本市除率低于零的时候，为什么你政府不去接管？对，这个时候接管政府就不必付钱了嘛。台湾的金融政策为什么只要碰到银行可能会倒，你就拿政府的钱去金融重建基金？刚徐律师里面跟徐教授提到一个问题，国华用了800多亿。800多亿用金融保险安定金，安定金只剩下200多亿，不够多少？不够560亿，去借600亿，还去跟银行去贷，贷了以后本来要什么？要十几年才还得清，后来才把加收了金融营业税2%，所以可以把金融营业税里面也投入到那也是我们的钱呐、啊。那个是银行里面去课税的东西，但是这个对不对？这不对，也是我们台湾的老百姓就是我们的钱嘛，哪有你亏空了数百亿？是拿政府的钱去挹注的，那自己赚的要死。好，我讲一下，那个是幸福人寿自己统计的数据，就是说50几万的保护里面有30几万是国民党的党员或是前党员。然后第二个，那个时候保费呢，比如说保到他，那因为他们以前利率比较高，大概是7%，所以呢，如果我是100万，就是5800多块。然后呢，如果我是保200万呢，就可以一年哦，一年一个月平均可以拿到11600多块。所以你就知道他其实拿得很好，拿得很好呢，但是你那一笔钱呢，可是是我们要去。就你还是在拿，现在保护还是在领哦。现在就是为了让他们可以继续领，所以他虽然把它架掉了，但是我们全民还要再拿300亿出来赔在这个上面。不啦，我跟徐先，这个东西里面没有这个东西啦。现在党员跟这个信武人寿是没关系，现在没有了，没有关系。现在没有过去，可是那些钱还是要付的。过去里面在2006年、2007年里面是这样，就是你那时候缴500块的党会，你他会问你要不要去保这个险，但是之后里面就完全都没有。好，休息一下，我们再回到现场来。我们看一下，朱立伦说要清查党产，2个多月没有动静。徐老师怎么看？幸福人寿怎么对人民交代呢？其实你看幸福人寿的模式，先是党产，对不对？对，党员送保险，虽然委员一直在说没有，可是就是有。当时广告做多大，党员送保险，然后党产又要清党产，要把它漂白卖给这个所谓企业界啊，可是这企业界也怪怪的。最后还去把中药地卖掉，那其实最后亏空谁来收啊？全民通，哎，对啊，我们的钱呢？那当时为什么不直接就给国泰这些大的保险公司？因为中间没办法拿 commission 啊，是这样吗？对不对？中间是没有什么好处，谁拿走了？啊，反正经营不善了，谁倒霉？台湾老百姓倒霉了。哎，那是我们的钱呢，清王。对，那个坦白说了。就是几次下来，你会发现其实台湾的财务啊，我们要说台湾的财政为什么会这么失衡，其实就跟这有关，因为你每次。